最佳音效入围的有。停！今天要精神训练，快考结束了，你就攀斗2人，手不会贴紧是不是？坐下，静坐，5、4、3、2、1，挺胸。你现在没有挺胸，代表你没有办法吃一点苦。好，我们来复习一下，昨天我们教到了三角形面积等于1/2的 RS。来，给我一个理由忘记那么爱我的你，给我一个理由放弃当时做的决定。请问大家知道地球绕太阳是怎么转的吗？答案是逆时针转转转，逆时针转转。